甘麦红枣粥。对，这梦幽谷的红枣最为甘甜，只是我这酒楼存货也不多了。奇怪，他怎么这么了解我的口味？姑娘曾说过恐惧黑夜。哦，黑沉沉的，一点生命力都没有。等风来，不如追风去。也许我们永远都无法克服对黑暗的恐惧。千羽，这是送给我的吗？当然。这些丝帕是透气的，你玩一会儿记得把它们放了，这样就不会伤害到它们了。我还是喜欢他们自由自在的样子。